哎呀，这给姐姐举手。哎呀，哎呀，这哎呀呀，这得抢来了。哎呀，这样谢的。你去抢去了，这样。干等姐姐不给不抢怎么办？排好队等着啊。乖啊，等着，等好了啊，等着，等着啊，坐好等啊，不可以啊。你仨吃完饭了是不是？该帮我收拾了。老大，把菜端走。老二，把碗端走。好嘞。老三，哦，还没喊老三，自己拿抹布擦桌子了。你看看，好，你很棒啊！你们三个一人吃个节制谷，磨磨牙，完了就睡觉啊，听见没有？拿盆儿呀。这还得用盆子装是吧？还得用盆子装啊！好了，你放下来，好放下。好了，拿碗盆，往里屋睡觉去。好了，走吧。还得随手关门。
干嘛去啊？你也不吃的吗？啊？